件武器，所以我们看到有菲律宾的海军特种兵受了伤，断指，并且连武器都没收了。但是，首先第一，请教一下这个赖老师，现在中国摆出来的态度就是，你敢违法我就执法，你要来越界，那我一定采取行动拦截并且驱离。那甚至呢，昨天我们还知道是大陆方面有公布嘛，说他们还有登船临检，不是吗？就在今天我们看到菲律宾的消息透露的是什么？菲律宾有海军特种兵的手指都断了，但是这整个过程到底是怎么断的，我们都不知道。赖老师，菲律宾的船只啊，他们去冲撞中国大陆的船只，那冲撞了以后，他自己的手指头夹断了啊，所以他自己要负责任。这次菲律宾的做法是这样子，先由美国率队。美国率领加拿大，还有就是日本，还有菲律宾4艘战舰，在马尼拉的经济海域，也就是已经靠近这个仙宾礁、仁爱礁的这个海域，开始举行联合的军事演习，在海上的联合军演。那也就是美国这个联合军演4艘战舰开出去了，然后呢菲律宾的海警船海巡署的船也在前面了，接着补给船就开始要上。这个废船了，然后呢，他们在对马德，然后呢，这补给船旁边再用6艘桥艇，然后装满了一些物资，然后分6个方向就往这个船上冲上去。他们想要只要有一艘船冲上去，成功的运补，那他们的任务就算完成，就达阵了。对，就达阵了。结果呢，中国大陆其实早就布阵好了071的2栖登陆舰。气垫船早就都准备在这个附近，055的导弹驱逐舰，052的导弹驱逐舰，055是这个海警船全部成功的把他们拦截，拦截完了以后有的船直接把它的气垫把它戳破，戳破以后它的当然就没办法再行驶了。那中国大陆的海警人员就能够把所谓的菲律宾的特种兵，对，特种兵，所以菲律宾的特种兵还真是训卡，全部都被压制、被制服，全部压制、被制服以后武器，然后就中国大陆的海警就上船开始检查。检查完了以后，该没收的没收，该拖调走的拖调船，然后该逮捕的逮捕，然后经过谈判以后，好，这是你们初犯，所以释放这些人员回去。本来扣押的这些船也释放回去，下不为例。好，那我想这个时候呢，这几艘小艇跟运补船，他们回头一看，他们的救援呢，他们的海巡署的人呢？没有人出现，海巡署的人往后再看，那我们的美国的那4艘战舰呢，也都没有出现。这就是各位您所看到的当天的现象。这就是什么？美国人怂了然后美国人装模作样带着加拿大人，带着日本人，装模作样说我今天很强大，结果没有一支舰队敢进入现场，然后还打电话，猛打电话。国不会帮助啊！实际上，在这个行动产生之前，他们的航母是先往后绕跑，是跑很远之后才让这个行动展开的。基本上就是这样子。那美国摆明的就是你菲律宾你冲前面，然后我觉得菲律宾很天真的以为说，我找几艘快艇，分6个方向，分进合击，你就拦不住。拜托，那是大海上你在往哪躲？你又不是说什么丛林、草丛林跟埋伏在那边慢慢躲、慢慢靠近，你在海上你怎么躲？你没地方躲啊！他觉得他可能有一个缝，他可以钻吧？你想太多，因为他忽略掉一个最基本的事情，就是他有没有去算过中国大陆在那附近到底有多少船？那可多了。有人算过，他光在那附近最起码好几10艘船。所以你哪有地方躲？是你就是他早就预料你会来，所以他把你所有可能的进路都已经堵死了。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你根本就是自投罗网。是，而且在海上很简单的一个东西，你不要以为橡皮艇速度快，你速度再快没有用啊。因为你的路被人家堵住之后，就大船撞小船，请问一下你往哪逃？对，而且我觉得也不要去嘲笑说海巡署的人不去，就是他们菲律宾海巡不去救。你要知道，在海上小船对大船一点辙都没有，因为你一接近他船比你高2层楼上面，你想爬都爬不过去。是，所以你对他就是完全没辙。其实他们蹲在后面是正确的，你去只是多一些人被俘虏而已，完全没有意义。所以我觉得菲律宾经过这一次之后，我觉得大陆这边其实相对克制，他为什么要这么低调？其实他并不想把事情闹大。那他这一次就是说我通过了这个海警，我多做少说，我就告诉你，我真的会这样做。对，其实我们之前也警告过了，菲律宾如果继续这样碰瓷的话，你可能人都被人家抓走。很难说，搞不好下一次就会更进一步。我跟你讲，他这次是把你的那个橡皮艇戳破而已，下次他可能直接把你整艘船拖走。这不是不可能的。那我是觉得他们现在在坐滩那2艘船他们自己也要注意。我觉得如果他持续在那边，第一个你可能补给完全会中断。对。第二个呢，
你真的把老公惹毛了，我觉得他可能直接也把你那2艘船弄走。他现在就是已经被断了补给，是所以就看他那个船上啊，就是说在讲看你还能撑多久。先交的那2艘对菲律宾的海警船，看还能撑多久。那看上面还有多少粮食？24天，对啊，是哦，已经被断水断粮24天。所以你这样还能在海上还能撑多久？因为船其实是很小东西，你要空投补给几乎都是办不到的事情。那就又要用抢捞的方式。那个目前的反应美国大使出来谴责之后，对，加拿大、英国、芬兰都立刻跟进谴责了，然后菲律宾内部的团体要求政府立刻驱逐中国大使，逮捕攻击者。是好啊，目前就是这样。好，那来看看，这就跟泽伦斯基说要把普丁当战犯送，不是一样的意思吗？不过我觉得大陆现在还可以做几件事，因为这艘废船它上面已经20几天没补给，那他们最后都靠不进去的时候，都只能用空投。空投了以后那谁去把这些补给品丢在海上的补给品捞起来？是，那一定是这个废船上面的菲律宾的这些海军嘛。那他们要下船去捞。我倒觉得说，当他们下船去捞的时候，就把他们的船扣走，把船拖走，把人逮捕。那就这样子的话，就是他们一空投一次，他们一下来捞一次，就带走一次。那这样的话，慢慢就捞光了。就下来一个就带走一个。对啊，就下来一艘就拖走一艘。是的，我觉得就用这种方式把他们全部都捞光了，那船里面就没有半个人了。其实坦白说，刚刚我们在讨论这个新闻事件，就17号发生这件事情，其实那个母船也是被拖走，就是被拖走嘛。对，被拖走了，那只是说经过交涉，再还给他，对，再还给他，好，也不想再进一步接下来接下来我估计那个马德雷3号上面那个他们一定会在那边叫了，说缺粮缺水嘛，就是我们快要被他们一定会拍一些影片，对，然后接下来就是国际舆论战，就国际舆论一定是这样，坦白说无所谓。哇，那就是塑造出这种被迫受害。要这个挨饿然后这个都是谁造成的？然后菲律宾说那个是他的经济海域了，对，是就是卡在这里嘛。对，然后因为中国不承认嘛，对，当然是这样。菲律宾现在还去联合国打官司，说要把经济海域扩大到350海里。对呀，对，后面呢还有跟进一连串的这个动作呢。所以不仅是马德雷3号，那另外还有就刚刚讲这个仙宾礁对不对？那里还有2艘都已经是形成一种准坐滩的这个模式了，还要这样继续下去吗？好，我们要先进一段广告，欢迎大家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讨论马上。美国坎贝尔你就启动啊，你到今天为止也不敢启动，小马可是也不敢启动，那我们要问为什么？对，因为你根本不敢嘛，你也不愿意嘛。原因很简单，美国你很清楚知道，如果在南海跟中国交战，你保证你全军覆没。这就是兰德公司告诉你美国的，讲得很明白。再怎么演练，再怎么做兵推，你美国的海空军在南海跟中国大陆海空军一交战，2个礼拜内你整个都没有了，也没有胜算了，全部都被打趴了。中国大陆当然也会受挫，但是呢，美国会死得更惨。原因很简单，他们的推论就一个，那也就是因为中国大陆有地利之便，也就是说地理位置对中国大陆是最理想最好的一个状态。中国大陆不管在7个岛礁，以及在南海的战舰的部署，还有它本身的这个导弹，这个防空的导弹，以及空对海、地对海、海对海的导弹，基本上来讲占有绝对的优势，而且呢，它的数量够多。然后速度够快，而且精准度又好，而且中程的导弹比你美国还要先进。美国自己都知道它的中程弹道导弹比中国大陆落后太多了。然后它的船舰也都老了，然后它的官兵也怕死，怎么敢跟解放军打？我就讲了 N 遍了，我说根本美国不敢跟解放军打。是，所以当然。刚才我们在讲到说，是不是真的你看这个，今天讲到说你要抹黑中国的疫苗，那大陆也要立刻第一时间来回应啊。所以呢，我们看到大陆驻菲律宾大使馆强调，中国是负责任大国，过去2年陆续已有内幕曝光。这个报告的出台，终于使得有一些真相天下大白。还说到美国满口仁义道德，实际上不但不帮菲律宾人民，无视他们的生命健康，还出于地缘政治的私利，千方百计阻止菲律宾的人民获得中国援助。这居然而且还敢在全球公共卫生的这个重要的议题上面来欺瞒造谣这个实在是相当的不可取。那但是呢，这个韩冰其实有时候你不要说是美国了，那英国呢？我们看到英国这个讯息告诉我们是，包括 CNN 英国卫报都有报道说法庭证词披露，英国军情5处早在2022年发出有关所谓中国间谍的罕见警告，目的是转移民众对于当时英国政府这个 party 聚会门丑闻的注意，因为当时是前英国首相嘛，那卷入这个事情，不怎么光彩，结果就想要转移焦点，还说有中国间谍偷偷的在那里影响他们的政治，这个会不会觉得手法也颇为类似？这个手法不就民进党正在用的手法？
啊，民进党对，完全一样的手法。你没注意到吗？就是我们在疫情期间，民进党政府不是也一直在宣传科兴不可信，科兴有问题，他那个实验报告都是假的，什么都效果都是很差。是，当然是没有说到是老鼠药这么夸张啦，因为你也知道这完全不可能嘛，老鼠药他还给自己国民党，他疯了嘛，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完全一致的，实际上。也就是包括美国也好、英国也好，这些西方国家跟现在台湾的民进党政府也好，他们从好几年前开始就一直在进行这种认知作战，是不断的对民众去洗脑，就告诉你中国来的所有东西你都要害怕，都有问题。那实际上老实讲，如果今天你美国当初的做法是，我觉得那个科兴的效果不好，我美国把我的莫德纳全部送给你菲律宾，你们不要用科兴的，感谢美国，那就没话讲啊，对不对？那就没话讲，因为我帮助你啊，你不要用差的，用我美国最好的，那就没有，那你散布什么谣言，没有人在乎，反正我菲律宾也不打。可是你又没有给我这么多疫苗，然后我不得不去跟中国求助要这些疫苗之后，你就告诉我那个很危险，那个有问题哦。那请问一下，那你是叫我死吗？你就叫我人民都不要打疫苗，然后去等死？但他显然就也不一定真的在乎这个菲律宾人有没有打到疫苗，他只是在认知作战，他要告诉你，明明是美国不愿意帮菲律宾，可是他要告诉你是中国东西在害。他要转移这个方向，其实英国也是一样的做法，明明是他自己本身内部产生一些政治上的矛盾的问题，我要转移这个目标，就告诉你说中国对我们威胁很深啊，间谍很多，大家小心这个东西啊。那现在赖清德不也在干同样的事情吗？对啊，也在告诉我们第五纵队很危险啊，所以都是同样的一个东西，这一套已经用了好几年了，大家真的还没有看透吗？好。旱灾都已经有这个高危险了，你看哦，菲律宾官方消息已经指出，极端气候导致多少147万菲律宾民众受灾，一大半地方遭遇高温干旱的考验，超过100个城市宣布进入灾难的状态啊！哇，然后呢，那现在这岂不是会影响粮食吗？所以现在你看到有一个数据，菲律宾农业损失高达1.5亿元人民币。那美国要不要帮忙呢？美国可也是个粮食大国啊。结果现在美国的做法是，美国对外出口长粒米报价，2月份1吨760，但到了3月份它涨价了，1吨$800，你买不到，你吃不到，我可以卖给你，但是对不起，价格是往上调涨了。美国真的要这样帮助他的盟友吗？赖老师，菲律宾因为高温都40几度，所以他们的粮食欠收，而且很严重，这个早就知道了。那现在已经开始要进入粮荒的一个阶段了。由于印度本来也发现今年是高温，所以他们也粮食也紧张了，因此印度也限制它的粮食出口，所以国际的这个大米的价格就上来了，因为包括越南、泰国都开始紧张，注意到他们的粮食的供应量的一个问题，所以都上来。但是菲律宾是明明白白的缺粮，那一旦缺粮以后，粮食又上涨，已经上涨一波了，然后物价也上涨了。那现在菲律宾的经济状况出了很大的问题，出了很大的问题，理论上讲，美国就应该要伸出援手来帮忙了嘛，就送过来嘛。那美国人怎么肯？非但不送过来，还把你粮价再调高，而且要菲律宾人跟他买，而且你要负债，那就变成我变成你的最大的债权国。我个人高度怀疑，小马可是现在为了避免他的100多万人，就是几百万人的这种缺粮，陷入这个饥荒的一个情形，然后。我个人是这样认为，他不想让菲律宾的老百姓知道，所以他把他的焦点都放在南海之间。所以你想想看，南海这2天的这个新闻，这段时间是不是铺天盖地都在菲律宾的主流媒体？但是100万人饭吃不饱，这个事情就被盖住了。我个人是觉得说，他们的菲律宾的执政者对于一般的老百姓，坦白讲，他们的生死并不是真的那么在乎，除非开始有人饿死，要不就是因为有很多人缺粮，到最后受不了以后开始去抢夺，那开始有一些暴动或是一些动乱出现的话，那这样的情形才有可能逼得他们必须要回过来正视这件事。如果没但是现实就是很残忍，就是你做不到，你现在做不到，一段时间来你也做不到，而且等到你做到以后，中国大陆又提升到另外一个世代了，所以你一直在追赶中。现在的情况对美国人来讲，他们最痛苦的地方是在于。他们追不上因为中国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你看现在连核能都已经落后15年了中国原本的核能是向他的老师法国人学，结果他超过他的老师法国人。现在美国是落后中国的核能15年，你想想看，那中国的核能还继续在往前跑，美国现在根本追不到。中国大陆可以同时新建27座核能电厂，而且呢，它的时间7年就能够盖好一座。那你想美国？知道说核能，现在美国也要盖核能电厂了，可是他做不到啊。是中国大陆可以做到了，所以中国大陆可能再过几年，各位你们会看到中国大陆的能源的问题，核能占的比重就一下子扩大了。是，那火力发电跟天然气的发电就又减少了。这就是什么中国速度嘛？对，你知道你应该这样做，我们都理解，但是你做不到嘛？那你做不到就做不到嘛。是所以美国也做不到，他对澳洲的锂矿很生气啊。
但是问题就澳洲没办法说，我那一锂矿放在那里，我不让中国来开采，那我就每天看着它，然后呢，它没有任何财富进来，就是一座锂矿山，一大片，但是就是没有人可以来开采。对啊，那美国来啊，来开采啊。那美国人说我做不到啊，那做不到，那就让中国来做吧。他就说那你不要找中国啊，是啊。那澳洲就说我不找中国，我找谁啊？那他说你就是不要找中国，那现在看起来艾班尼斯是不管的啦。是。